蒲扇作为极具东方韵味的传统扇艺，承载着中国人绵延千年的生活智慧。在空调尚未普及的岁月里，每至盛夏，烛影婆娑的庭院中，总有人手持一把素朴蒲扇，轻摇慢晃间，摇出阵阵清凉，也摇出了旧时光里的闲适与惬意。它不仅深深扎根于农耕文明的土壤，更串联起民间艺术的巧思与民俗文化的温度，寄托着人们对自然馈赠的珍视，以及对传统文化的深厚情怀。制作蒲扇的绝佳材料，正是生长于林间的棕榈叶。中国民间匠人凭借世代传承的精湛技艺、独特的编织手法，压一挑一、压二挑二、穿印编织等繁复技法，将一片片普通的叶子幻化为形态各异的精美扇面。从选材到成扇，看似简单的工序中，藏着匠人们对细节的极致追求。先精心分拣棕榈叶，选出最柔韧的中心两片，再从两侧起针，以压二挑二编织手法缓缓收束。待扇面延展至合适尺寸，将多余叶片巧妙隐藏、修剪，一把兼具实用与美感的蒲扇便应运而生。这些凝聚着匠人智慧的手工蒲扇，既是消暑纳凉的日常用品，更是流淌着东方美学的民间艺术瑰宝。